嗨，大家好，我是烫评书。今天是2026年1月19号，这一期啊，咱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胡威，还有胡一进老师啊。今天这个指数啊，三大指数全天震荡，现在是高位震荡啊，在4100点。为什么震荡？恐怕大家都知道啊，因为监管呢希望慢牛，不希望疯牛，踩了几脚刹车，所以现在是一种震荡。后面的走势实际上大家清楚啊，就指数而言，你肯定是压不住的。就是未来这个指数恐怕还要飙升，然后监管恐怕还再一次出手，指数牛市啊。今天呢，截至收盘，上证指数涨了 0.29%， 深圳成指涨了 0.09%， 创业板下跌 0.7%。全天成交量 2.73 万亿，比上个交易日啊缩量3000亿，就是缩量震荡啊。2.73 万亿也不少啊，就这个量啊，虽然是震荡，但是今天啊赚钱效应还是不错的，对金融消费者来说啊并不是那么难受啊。3527家个股上涨，1828家个股下跌，涨跌比2:1。为了这个压住指数啊，国家队现在都已经在减仓啊，什么 ETF 好像也是在卖出啊，券商股也不涨，什么银行还有什么中字头的那些大盘股都没有涨 ，ETF 啊已经抛出1000亿。专家出来说话了啊！中央财经大学金融学院教授、证券期货研究所驻名誉所长贺强表示，股市连续上涨过程中，如果你公司业绩是下滑的，炒到一定的高度，二者严重背离的情况下，市盈率就迅速放大，风险巨大，必然炒高了就要暴跌，站不住。但是二者同向运行，股价在涨，公司业绩在上升，任何一个时间的点位，二者相比，市盈率都不高，风险都不大，投资者就敢于投资，这是理想状况啊。一旦做多的情绪啊占了主导地位，那就是无脑做多，这个和房地产是一样的啊。什么时候崩盘不知道，沙滩上建高楼啊，你知道它要垮，但是什么时候垮你不知道，垮起来也很厉害啊。这一切实际上跟房地产炒房子是一个道理。2016年房地产爆火的时候，依然有人说，对吧？这个房地产未来要崩盘，房价涨得太快，脱离了这个实体经济，房价绑架了实体经济，但是不照样涨吗？对吧？后面一直涨到2021年，即便恒大暴雷啊，我记得恒大是2021年9月份暴雷的，2021年国庆节，各个地方的售楼处还是人头攒动啊，依然好多人冲进去买房。也就是说，第一大房企暴雷，这个信号很明确，就是房地产已经拐头向下了，依然还有很多人去买，冲进去，这就是惯性。有多少人被套在那个山顶上？股市也一样啊，一旦这个做多的情绪上来了，这些所谓的这个金融消费者，他是不管，他是不会看你什么市盈率啊，什么能不能赚钱啊，人家就是来炒，你这故事讲得好就行。至于你说这个啊，这炒得太高了，这都是讲故事，这市盈率太高，这业绩都是亏损，人家不在乎。就像10年前你提醒说房价太高了，对吧？没人听你的，高了怎么了？后面还有更高的。他这个做多情绪啊一上来，谁也控制不了，所以政府害怕呀。这个监管机构啊想要牛市，但是他想要慢牛，指数牛市。这个大家也知道啊，一旦这个监管他的意图啊让金融消费者知道了，如果大家都形成共识要走慢牛，那这就是个悖论，他就达不到慢牛。因为既然知道未来都要涨的慢牛，什么叫慢牛啊？一年涨 10%， 那是绝对的慢牛，一年涨 20% 也叫慢牛，不管是 10% 还是 20%， 那比你存银行的好得多。所以说啊，那是不是更多的人把钱往股市放，那走慢牛啊，20%可以啊，那你往里放我也往里放，大家都往里放，实际上它走不了慢牛，这个慢牛啊，只要大家相信了啊，未来走慢牛，就像那个房地产一样，房地产它不是说啊从1万涨到1万1， 1万1涨到1万2， 1万2涨到1万3，它根本不是这么涨的。房地产就是一年翻一倍，一线城市啊，那个房价从3000涨到3万，就几年时间啊，涨10倍，从3万涨到10几万，也是几年时间。说来说去啊，就是接下来啊，大家就会看到一个怪现象，国家队、什么银行股、中国移动这些中字头的，甚至保险开始压盘，不停的砸盘，不让它涨。市场资金啊，拿国家队做对手盘，拿监管做对手盘。
这个中金公司说啊，有底无顶的慢牛如何形成？什么叫有底无顶呢？说有底有顶可能是投资者对国内权益市场的历史认知，但有底无顶便契合市场的一般规律。有底无顶意味着市场在中长期维度阶段性高点和低点不断抬升，这种状态通常在慢牛中实现，急涨和大涨会透支未来，往往需要长周期下跌为代价消化。金融危局之后，美日欧等全球主要市场均走出有底无顶的慢牛行情，并且当前位于历史新高水平或附近。相比之下， A 股市场指数中枢虽然中长期在拉升，但过往牛熊周期轮动频繁且波动大，当前主要指数相比历史高点仍有差距。那这一次 A 股是否不一样？值得关注的是2024年9月以来， A 股在1年多时间走出震荡上行的牛市，整体上涨斜率为过去几轮牛市最小，也就是更像慢牛啊。近期市场出现过快上涨、情绪过热迹象后，监管部门及时采取降温措施，防患于未然。对于 A 股中长期前景，当前投资者观点存在一定的分歧。部分观点认为这次不一样，经历诸多改革后有望走出中长期慢牛；另一部分则秉持太阳底下无新鲜事，认为 A 股可能难以摆脱过去高波动的牛熊周期轮动。什么意思呢？也就是有的机构认为啊，这个慢牛就这么走下去了，未来10年、20年就是个慢牛。有的机构说啊，逃脱不了周期率啊，也就是牛过了，下面就是熊了，牛短熊长，能不能一直这么慢牛走下去？我觉得那是个理想状况，现实啊撑不起这个理想。统计局对吧？1月19号公布了2025年数据，无论是民间投资还是消费都熄火了。这上市公司怎么业绩还能好吗？大环境对吧是越来越差，这上市公司业绩还能好？我们看啊，这个胡适的奇葩公司啊，大家还记得吧？上一次海南有一家公司叫什么？海南什么公司忘了啊？跟杭州某公司签了一个40亿的大单，叫算力大单。结果事后发现啊是假的，现在已经被立案调查。他所谓的啊跟杭州某公司算力大单，后面说取消了。你说上市公司就这么玩，为了炒股票啊？你以为这就完了是吗？你能编一个40亿的大单，有一家公司更厉害啊，青出于蓝而胜于蓝。你能编40亿，我编一个1200亿，就问你服不服？有一家公司啊，居然编造自己跟宁德时代合作，签了一个1200亿的大单。每日经济新闻报道啊，这个不是咱们编造的啊，说1000亿元大单竟是估算，涉超1000亿重大公告竟未报董事长签发。上市公司1000亿元大单是估算，荣百科技称公告未报董事长签发，证监会已立案。1月18日晚，荣百科技就是那个688005啊，这个市值也260多亿啊，股价现在是37啊，披露上交所问询函回复公告，回答此前与宁德时代签署日常经营合同而引发的诸多疑问。根据这个公司的这个回复说啊，他说本次日常经营重大合同公告由公司铁锂事业部在协议拟定期间向董事会秘书报告，并同步报告了协议签批进度。公司证券部接到董事会秘书通知后，编制了公告内容，经董事会秘书审查，并组织临时公告披露工作，但是未报董事长签发。同日，公司收到中国证监会下发的立案告知书，因重大合同公告涉嫌误导性陈述，证监会决定对公司予以立案。1月13日晚间，就是1周前啊，荣百科技称与宁德时代签下长期供货协议，合同总金额预计超过1200亿元。当晚，荣百科技被上交所火速问询。1月15日晚，荣百科技称协议未约定采购金额，1200亿元合同金额是公司估算得出。1月18日，荣百科技披露，公司收到了中国证监会下发的立案告知书。你说这叫什么事？这就是上一次海南那家公司啊，没有这个立
刑事案件，这就是欺诈诈骗。证监会立案调查，那叫罚酒三杯，那就是鼓励变相的纵容。你看，马上就有一家叫荣百科技如法炮制啊，人家玩个更大的1200亿，这就是咱们胡适底色啊，这个不是谁编造的啊，大家自己天天去看看这新闻。说到董事长没签发，那我太清楚了，这个至少说明这个荣百科技啊，它内控失效。什么叫内控失效呢？你1200亿这么个大单子，居然董事长不知道，这不是开玩笑吗？这是想把董事长摘出去吗？你这个什么铁锂事业部，你的权限才多大呀？任何一个上市公司啊，它那个每一级别的你的权限多大？比如说你能签5万块钱的合同，对吧？你这个销售部啊，总监跟着公司章程啊，你能签500万的合同，超过500万就必须要报，权限不一样啊。最后是谁？都是董事长签字，董事长还有的权限，董事长还不行，还要上股东大会。这是第一个啊，就是签合同，那不是你一个什么铁锂事业部，你想签多少合同就能签多少，这不简直是开玩笑吗？1200亿的大单子能不过董事长吗？他那公司啊，市值才260亿，你不是开玩笑吗？签个这么大的单子。第二个就是关于这个公告的签发，一般的公司啊，公告签发，也就是你信息披露第一责任人是谁啊？不是董秘啊，董秘是干活的，信息披露第一责任人是董事长。只要你这个啊，不管你找什么原因，找什么借口啊，你这公司信息披露出了问题，董事长第一个问责。董事长说我不知道，你不知道，那谁让你不知道的？谁让你当董事长？所以他这个董事长啊，你别想跑，然后你还落一个内控失效，对吧？那说明你下面人不听你的，他擅自就能发公告啊。一般的啊，是像这种重大的公告都是要董事长签字，董秘才敢发，否则出了事那董秘扛啊。这是第一个啊。有的公司啊，为了更加这个严谨，你这个任何公告签发都需要董事长、总经理、董秘3个人这个同意，免得你在里面搞鬼。我可以肯定的说，负责任的说，如果这次你不上金针，不抓人，不按这种诈骗来处理的话，你还是按这个什么证监会这个问责，完了之后就是对他进行谴责，一堆的罚款多少没有用。那以后啊，各家上市公司都这么学，因为你想他在资本市场赚多少钱呢？一旦这一次是紧急被上交所叫停了啊！上交所一看到公告就发现不对，马上温讯函就来了，所以可能股价没什么波动。如果上交所打瞌睡没注意到，那这股价对吧是7、8个涨停，赚得盆满钵满，那边你罚一点，那不就是罚酒三杯吗？哎，这就是咱们啊上市公司的底色，欺诈上市，做假账，签假合同，就是为了炒股，就是为了炒割韭菜。你这个现在是1200亿了啊，我觉得下一次有上市公司恐怕就是上万亿的大单了，1200亿都不行了。所以我经常说啊，为什么屡禁不止？为什么欺诈上市、造假，对吧？财务造假，这种什么虚假陈述，这些禁而不止？我觉得这是最大的问题。那个美国出现那个叫什么安然事件吧，之后好像这样的丑闻就没了。他出一次，你也不能说啊，他这个美的这个资本市场就是好，但是人家确实对吧，就出现了这个丑闻之后，后面就没了。你说咱们这儿这不做假账的，就是叫家常便饭。会计师事务所天天都有受惩罚的，也没见哪家会计师事务所倒闭了。完了之后后面还有前仆后继，这个是问题所在。我们再看一看啊，这个胡锡进老师的这个老朋友啊，委内瑞拉。自从1月3号，委内瑞拉的总统马杜罗啊被特朗普抓走以后啊，这个委内瑞拉到底怎么样了？虽然很多这个一些比较大的事情，那都是美西方的媒体报道的啊，比如说这个特朗普召集了10几家石油巨头，动员他们到委内瑞拉投资1000亿美金开采石油，对吧？又是把委内瑞拉的这个被制裁的石油拉到美国去卖钱，对吧？据说45美元一桶换食品等等啊，然后又是扣押这个非法从委内瑞拉拉石油的这个俄罗斯的引资船队。然后委内瑞拉国内呢，那个代总统还有那个反对派马沙多也是各种表演。我们今天看一看啊，这个联合早报它有一个报道专稿，他说的就是这一段时间啊，在委内瑞拉的中国人他们的遭遇、亲身经历，因为这是联合早报报道的啊。相对来说还是比较这个可靠的。它标题叫20万广东人在委内瑞拉崩塌国度中住一处避风港。他这个报道很有意思啊，他也不说咱们也不知道。根据这个联合早报说法啊，他说啊，在中国广东省恩平市民间流传这样一句话
恩平人的成人礼是一张通往委内瑞拉的机票。那言下之意就是委内瑞拉大量的中国人都是广东恩平的，说长大后就离家前往这个长期深陷动荡的南美国家打拼，在一般人想象中或许风险太大，但在恩平人眼里反倒可能是最稳妥务实的选择。所以读到这儿的时候，我就不能不佩服中国人啊，中国人真的是能跑啊，有专门去委内瑞拉打工的，专门去非洲打工的。我上一次听说这个广西汕林是吧，或者我记错了啊，那一个县也是的，那个成人礼就是去非洲最危险的地方淘金，一个县的人啊，大部分成年人都去那儿了，几乎每家都有亲人在那里，或是那里出生的华人都会到中国读书，读完再回去，也就是二代了啊，就是广东人跑到委内瑞拉在那儿讨生活，在那儿生了孩子，的孩子在那儿长到7、8岁，回广东读书，读了高中读完或者大学读完，又回委内瑞拉在那儿去找工作。你说说，这不就第二代了吗？所以说啊，成年礼是一张飞往委内瑞拉的机票。1年多前来委内瑞拉的冯静告诉联合早报记者，这个是个女士啊，冯静的母亲20多年前远赴委内瑞拉谋生，弟妹也在当地出生，在中国长大的她原本计划初中毕业后去和家人团聚，但委内瑞拉前总统马杜罗2013年上任后，国家陷入乱局，这一计划只好搁置，直至2024年3月，他才动身前往。你看啊，是找父母团聚啊。如今冯静在一家杂货店打工，店主也来自广东恩平。在委内瑞拉，这样的家庭迁徙故事比比皆是。目前委内瑞拉估计有20万华人华侨，超过90%来自恩平这座著名的侨乡，人数相当于恩平常住人口约40%。哇，那就是恩平有40%人在委内瑞拉，你说这叫什么事？恩平最早一批迁徙到委内瑞拉的华侨，从19世纪50、60年代起，经由秘鲁和巴拿马等拉美国家入境。20世纪70年代末，中国改革开放后啊，随着出国政策逐步松绑，移民委内瑞拉的恩平人数量迎来高峰。为何选择委内瑞拉？一个关键的原因在于，委内瑞拉作为世界主要产油国之一，早年一度相当富裕。委内瑞拉老华侨何其烈曾告诉中国媒体说，恩平很多人在广东是耕田的，也就是农民、务农，穷则思变，乡下人很希望出国，如果一个出来了，整个家庭就变得不一样了。新来委内瑞拉的人3年后就自己有资本了，然后他就开始要人过来。恩平人的增长速度是以平方的速度增长的，就是1个带2，2个带4个，只要你在委内瑞拉扎下根了，立住脚了，马上把亲戚都带来了，七大姑八大姨、表弟表妹都来了。一名华侨受访时透露，早年以偷渡方式进入委内瑞拉的中国人不在少数，若被抓到就用钱搞定。他们主要聚集首都加拉加斯、瓦伦西亚等城市，涉足餐饮、零售、进出口、制造业等领域。马杜罗上任后，华侨命运走到了分岔口，不少恩平人在委内瑞拉赚到了第一桶金，但他们的命运也随委内瑞拉的兴衰而起伏。2013年，前总统查韦斯病逝，马杜罗接任后委内瑞拉政治和经济环境急转直下，成为不少华侨移民生涯的转折点。本月初，美军突袭委内瑞拉，抓走马杜罗，再为华侨的生活投下变数。到委内瑞拉20年，经营餐馆的和建筑装修生意的恩平人徐麦克受访时回忆说马杜罗上任后美国向委内瑞拉加重制裁，伪币贬值得很厉害，很多投资人看不到前景，就跑到其他国家去了。美国当年实施制裁的理由包括委内瑞拉民主倒退、政府涉贪、人权恶化等，这些制裁叠加国际油价暴跌、官僚体系腐败等因素，导致委内瑞拉经济迅速崩塌。前几年，不少华侨连同其他外国和本地人相继离开，留下的只能在困境中咬牙坚持，但也有人在乱局中发现更多机会。委内瑞拉自己的老百姓都跑掉了1/4，居然大国还有好多人在那儿待着，你就说明这个大国的人呢，这个生存能力还是很强啊，吃苦耐劳啊。另一位恩平华侨陈静文受访时说当时通货膨胀严重，买瓶水都要拿1麻包钱去买，但留下的很多都赚到了钱。陈静文举例说当时不少工厂撤离，物资一度短缺，有人甚至没食物吃，留下的唐人就是华人看到机会就设法从别的地方运粮食来卖。面对
对各种困难，民间不断探索应对之道，让一些压力逐渐缓解。舒麦克举例说为应对委内瑞拉货币贬值，民间开始在日常买卖中使用美元，形成一种非官方美元化机制。这一做法也获得政府默许。有了稳定的货币大家才敢投资，才有钱赚，才有保障。怪不得了，那些华人定价都是美元定价，交易美元，不是伪币。在舒麦克看来，委内瑞拉生活条件不算太差，但外界对这个国家的认知仍停留在早年的动乱时期。治安方面，10年前情况确实较乱，但近年已显著改善，凌晨2、3点出门基本没问题。事实上，近年移民委内瑞拉的许多年轻恩平人对于人身安全已无过多顾虑，倒是觉得那里可依靠同乡安全网，收入也可能更可观。3年前到加拉加斯担任车商的陈静文就说他之前在中国从事房地产工作，受行业下行影响，收入不稳定。如今在委内瑞拉，他的月收入从2000多美元到4000多美元不等。你看看，又是一个房地产行业的人，国内肯定没法混呢，跑到委内瑞拉一个月还能赚4000美元呢。他淡然地说没什么好担心的，这里到处都有唐人，只要会恩平话就能找到工作。委内瑞拉虽乱，却也是避风港。这是联合早报说他说正当华侨在委内瑞拉的生活处于稳定，马杜罗政权今年初轰然倒塌，使当地局势再度生变。美国接下来料更直接介入委内瑞拉事务，也引发外界对中国在委内瑞拉利益可能受损的担忧。冯静对局势变化感到喜忧参半，说总统被抓走了，我看到身边本地人都在欢呼，好处是美国经济制裁应该会暂停，消费就会跟上，但不好的是以后的政策可能对中国人不友好。我觉得这个你担心是多余的，对于中国在那做小生意的人没什么影响，就是负面影响因为这些事情恐怕也只有中国人能干。他进一步说我能想到的是移民、居留签证和商店税务的问题，这些对中国人算致命的。说美国总统特朗普最擅长搞这些。当前石油贸易是中委经贸关系重要板块，但多数普通中国移民从事的仍是贴近基层的零售、批发、餐饮生意，对吧？就这些小生意中国人喜欢这个钻营呢。像徐麦克和陈静文这样的商人，最在意的并非谁掌权，而是经商环境稳定不稳定。这个倒是实情。如果消费上来了，这个营商环境稳定，这中国人又能赚钱了。陈静文说我们和做大生意的不一样，只要不打仗，谁来执政都一样。尽管委内瑞拉整体条件落后于中国，对当地华侨而言，在那里的生活仍有不乏惬意之处也就是活得还挺滋润。陈静文如此形容3年来的收获，他说之前不稳定，现在慢慢稳定了，有点盼头了。我们很多恩平人在这里生活很简单，赚到钱就好，没那么复杂。可不吗？在国内搞房地产搞不下去了，对吧？卖房子的跑到委内瑞拉，一个月能挣个几万人民币。日复一日打理小杂货店的冯静则坦言，自己工作几乎没有压力，聘请中国人主要是负责看着钱柜，防止其他员工偷钱。说包吃包住，工作几年一般都会自己开一家杂货店或超市。你在国内开超市都是要倒闭，对吧？国内小超市哪开得下去但在委内瑞拉开超市还就能赚钱。身处这个刚经历一场空袭、前景未卜的国度，冯静内心倒是相当安定。我还是挺喜欢委内瑞拉的，这里给我的感觉是一点焦虑都没有了，生活很平静。联合早报对这个在委内瑞拉的这个华人的一个报道，让我们对吧从另一个角度来看待委内瑞拉。实际上2026年咱们这边经济形势不太好，大家都很焦虑，找不到工作，失业，降薪。但是如果你把眼光看往国外，即便是委内瑞拉这样的一个崩溃的国家，对吧？华人在那儿依然对吧能过得比较滋润。所以正验证了那句话叫人挪活，树挪死。好，这期节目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